大家好，我是小溪。今天我用1碗大米和1根香蕉，给大家分享一道非常好吃的美食。首先，我们准备300克的大米倒进一个大碗里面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把大米轻轻淘洗一下，然后把水倒掉，再次加入清水，把大米放一边浸泡1个小时左右。下面我们在碗里面放入1把红枣，加入清水，把红枣清洗一下，洗干净后捞出来控水备用。再准备1把葡萄干，葡萄干的表面非常的脏，很难清洗干净，我们往里面加入一点小苏打，然后加入清水，把它